天天为了钱愁得连欲望都没有。我好像不该这样，却也只能这样，日子照样过，没有不快乐，也没有很快乐，只是闹钟一响就立马起床，起早贪黑，每天重复着，说到底都是为了碎银几两，图个生计而已。如今连睡个懒觉都是一种奢望。我差点忘了，我是那么一个有趣的人，那么爱笑，那么善良。这一年我面目全非，焦虑抑郁，差点熬不过来。